这说入秋，气温马上就降下来了，早上的卧室冷的都不想起床，再加上最近阴雨天很多，就更冷了。刷测评被安利到了一款空调，说是和老空调相比，整个制热剂使用54天，平均每天能省下4.6度电，这么多，好家伙！我必须要看它是不是真这么牛。就是这款 Lee 的空调超省电 Max， 本来是被颜值吸引的，没想到细细攻略一番之后啊，还是个省电小能手。在它 APF 值高达 5.75 的超一级能效下，能做到用电量能比普通空调全年省电 42%， 真就是妥妥的省钱小能手了。买到就是赚到了。你别看它电量下来了，但人家制热的能力可真强，820立方米每小时的大风量，不仅能做到30秒的急速制热，再搭配双板组合送风，还可以做到90度垂直下吹。冬天一开房间啊，每个角落都能感受到暖意，而且在房间一整天也不会有被热风吹得头昏脑胀的感觉。再想到去年之前家里还是老空调的时候，总是有散热不均匀的问题，而且手脚冰冷也都是常事。今年终于不再有这种情况了。洗澡之前把空调打开，暖成风模式，回来之后啊，被窝就暖暖的了，而且一想到第二天起床也不会觉得困难，真的是美滋滋的。在天气彻底变凉之前，如果你也想给家里换上一台省电功能是强悍的空调，这个 Lee 的空调超省电 Max 真的很不错，而且现在不仅有双11优惠，还有国补，简直太超值啦！